没什么情况。圣女。 他醒了。那叶子是我的，还给我。福，这片叶子是灵药，你是林家镇的人。你们是谁？我们是不必告诉他。 我偏要告诉他，这里是什么地方？这里应该是冰封林。距离雪神谷有多远？雪神谷，你们要去雪神谷？<laughs> 那你们走错路了。你去过？当然，是去过才知道走错路了。我没去过。 但我听说过，雪生谷是在北面，你们是在往西走。既然知道，你带路。凭什么？就凭我们是来捉噬灵兽的。噬灵兽乃幽冥地底的至邪灵兽，可吞噬万物来增强实力。普通刀剑术法根本奈何不得它，非雷法不可伤。雷法？你们会雷法？ 你会不会？你会的话，我就把你也带上。你能少点废话吗？切，我可以带路，可是你们要帮我一个忙。林家镇有难，你们要先回去帮我救林家镇。无非就是一些生人，都是生老病死，牺牲又如何？是灵兽要是不出。 别说是你们林家镇，整个赤岚大陆都会遭殃。先带我们去雪神谷杀噬灵兽，林家镇危在旦夕。我杀噬灵兽是为了大局，是为了哄你爹爹开心。你再多说一句，我先杀了你。哎呦，我好怕呀！你去，还是不去？我受了重伤，走不动。 随时治好你的伤，也可以随时要了你的命。带路。好吧，我带路，但你得先把叶子还给我。出发。 就是这儿了。我说我们进入腹地这么久，却鲜有见到灵兽，原来都在这儿。 这些骸骨颜色洁白，略带些师父之色。要想是新亡不久，一定是噬灵兽干的。噬灵兽吸收了如此多的灵力，已无比强大。如今我们来到了雪神谷，回去搬救兵肯定来不及了。只希望噬灵兽吸收灵力，但未全部炼化。只有这样，我们才有一丝希望将蜘蛛杀。 罪人原地镇守，其余人随我进洞。 高宇，宋圣女，谢圣女，梁前辈，人怎么全都没了？高宇，高宇，宋圣女，谢圣女。 梁前辈，秦烈，秦烈，女士，女士，女士， 你。 好。 之前派回去报信的幸存者，一定是噬魂兽放出的诱饵，引我们前来帮他以身为祭。你是说，高宇他们都是祭品？那现在怎么办？我的手下还有谢敬雪，他们身上都有玄天离火阵的真气，只要将阵眼放在祭坛之上，玄天离火阵。 也会自动生成大阵，即成首当其冲便会攻击棺椁，施礼生定会先牲不救，到那时我们再将其灭杀。那你去啊。我若是去放阵眼，谁来助战？你去，我我。 都是你爱吃的，嗯，饭都凉了，我去帮你换一碗吧。啊，不用，没事儿。不行，不能让你吃寒食，否则就是我这个做娘子的不称职娘子，雨师，你什么时候嫁给我？ 雷修破阶引来天雷，我们怎么没想到？你们到了破阶瓶颈的，不用压制，直接引天雷！快，破阶，引过天雷，还有活下去的机会，否则我现在就将你杀了！ 雷修破剑引来天雷，天雷淬体，万中难活其一。这些年我们辛辛苦苦培养出来的雷修，竟然会损失大半。是死，只要能杀了噬灵兽，也值了。好 <coughs> 不够！<coughs> 你们撤出洞外，我去跟他拼了！<coughs> 我一定会了。 起烈，快醒醒！起烈，起烈，起烈，你醒醒！ 主子，天穹草清香扑鼻，加上小叶藤放到一起，香味持久不散，很适合您呢。海天倒就喜欢这个味儿。高宇辉祖山祭祖，数日未归，可有消息传回？少主，少阳回来了。小娘。这位是，与世见过夫人。 我幼时曾随高雨到祖山玩耍，那时见过夫人。这手为何冻成这样？日后便不用再受苦了。少阳，日后可要善待雨师，不许欺负他。 少阳记住了。生得这么端庄，一路奔波定是累了，快休息一下。换佩儿过来。是。那少阳就先行告退了。嗯、当年高家落寞，我伪证兴云雨。 高宇在祖山也惯了，受不了新人格的寡淡规则，随常回雪原玩耍。每每归来，他会与我说些雪原趣事，提到最多的便是你的名字。他一直在我耳边念你的好，可如今见了真人，我倒看不出你好在何处。哼，你不领我弟弟的情，与秦烈相好，我认；可转眼要嫁给邵阳。 我原本也是青石阶层的少主，手握裁决大权，掌百万人生死。可即便如此，我亦能做到人在何处，心便在何处。女人呢，得知道一心一意，方能问心无愧。夫人不用担心，女士会像夫人一样，格外珍惜，心无旁骛，一心一意。